检警调一条心，查贿选穷民精。彰化地检署检察长郑文贵带领检警调单位主管一起宣誓，呼吁民众拒绝贿选，保持良好选风。针对6月份举办的地方基层选举，彰化地检署12日在3楼礼堂举办一场反贿选列车启航记者会。为了因应今年221选举的查贿活动那本署特别在今日邀请各位媒体朋友，还有那个彰化县的乡亲还有我们检警调所有的查贿同仁一起在此要启动本署今年的这个查贿活动。那所以今天特别在我们地检署举办这个反贿选活动，那以这个查贿选专车然后作为我们正式这个查贿行动的决心的宣示。乡镇市代表及村里长选举将于6月12日投票。基于反贿选必须从根扎起，彰化地检署为了因应这场激烈的选战，启动反贿选行动列车。未来1个月将于县内各乡镇市展开街头巷尾反贿选宣导，将反贿选的理念传达给民众，呼吁民众不要接受参选人、助选人等要求契约、收受募款或赞助礼品及餐宴等。目前本署这个查贿情资已经有40几件了那已经分案的在侦查当中的案件也有20几件因此我们在此要呼吁所有的候选人跟庄长绝对不要以身试法那不要轻我们检警调这个查贿的决心那也要相信我们会继续秉持去年3合1查贿的这个努力以同样的努力在这次2合1选举的活动当中继续努力。检方表示，去年3合1选举县内查贿选成绩绩效很好，而且已经有10几位检举人领到检举贿选奖金。检方欢迎民众检举各种买票卖票行为，不但是做功德，而且可以赚奖金，也呼吁县民共同支持政府反贿选政策的信念和决心。